刚才也提到，其实有蛮多的痘痘类型的，好像有听过，就是有一种东西叫乳性螨虫，对不对？对。那乳性螨虫这样子的治疗方式，或是它长出来，就是如果长在皮肤上，会是什么样子的样貌？这个乳性螨虫有时候长得很像痘痘，脸上会产生一些小脓泡。乳性螨虫它可以在临床上，它可以有非常多的样态。好，那我们最常见的乳性螨虫在年轻人上面，我觉得其实它就是合并痘痘。我们最小看到乳性螨虫症的话，病人13岁我们就开始有发现乳性螨虫非常大量的增长的踪影。第一个哈，它会造成，我觉得这个会让病人非常的 confused， 就是他会觉得说，我明明就是干性肌肤，为什么还会长痘痘？我明明好敏感呢，为什么你还要叫我擦一些果酸、水杨酸的东西？因为这个乳型螨虫它会造成皮肤的干燥，因为它就丑小虫虫嘛，然后它会咬你的皮肤，所以它会造成那个表皮没有粘在那个皮肤上，所以它就脱屑。然后呢，成千上万只的虫，它就在你的皮肤里面发炎，它就在咬你，你怎么会觉得你的皮肤会是舒服？它一定就是很敏感，很泛红，有些人是用泛红来表现。好，所以这个就是九招。OK， 所以九招就一定是乳性螨虫吗？90%都跟乳性螨虫有关，有10%的那个就是不明原因的九招，那个反而比较难治疗。但是如果说90%的九招都是这个乳性螨虫治疗的，我们就是应该要去治疗乳性螨虫。好，那另外一个就是乳性螨虫它也会造成皮肤的暗沉。OK， 像有一些女生她就说，哎，庄师，你告诉我擦一些美白的东西好不好，然后让我可以白一点。可是呢，如果你今天你打了很多的雷射，好，然后你擦了很多的美白的东西，可是呢你的脸上就是比人家黄一阶暗一阶，其实我认为去检查一下，看你有没有这个乳型螨虫的问题。还有这个乳型螨虫还会造成脸部的颗粒感，就是这个就跟粉刺就长得很像咯。哦，你觉得，欸，我脸上好多好多，好像就一堆粉刺，我一抠就是一些小小的屑屑，这些东西它其实是角质层跟你的粉刺乳型螨虫它所诱发出来的皮肤的一个反应，所以你会觉得脸上颗粒感很重。当你把乳型螨虫杀掉之后，不但会皮肤变得比较光滑，痘痘还有脓泡会长得比较少，你的那个颗粒感跟那个粉刺的感觉会减缓非常多。但是当然乳型螨虫归乳型螨虫，痘痘归痘痘。好，所以通常如果说今天这个病人呢，他是两个病型的，我就会叫病人两个都治疗，就是12岁一直到22岁这段时间，其实大家都会长痘痘，所以你痘痘一定也要治疗。很多时候并不是靠保养，你今天可以跟我讲一下，我到底哪一罐保养品，就哪一家厂牌，哪一家保养品，它到底可以治疗这个乳型螨虫？不行，保养品并没有办法去治疗你脸上的问题，不能治本啦。对。